哎呀，我去！哎，哇塞，这个大肉！哎呀，看了吧？哇，这么大啊！3斤6两半一个啊！我到现在半年了，我都没吃过这么大的海螺。我本来这个海螺我打算给你吃，你知道吧？哎，你看一个这么大的，本来打算给你吃，因为你没在我身边，我没办法。你看有多大的？哇，香！哎，你看，哎，3斤多一个海螺，一个人吃不完。